今天看一下这台豪华车什么问题。打开车子，我们接通电源试一下什么问题。踩电门，车子往前走，走不动，好像被什么东西卡住了。我们换成倒档，然后车子可以倒。倒过之后再往前走呢，也能走了，就是听到车子哗啦哗啦响里边。现在我们千斤顶把后边这个驱动轮给它顶起来，空载运转。也是能听到这个车子有异响，然后我们看一下另一边这个轮子，也是一样的，很有可能这个车子差速包损坏了。这个车子的差速包已经换过3个了，老是这个差速包损坏，去年我就给它换了一个，我估计这次又是这个差速包。现在我们先把这个一边这个半轴给它拆出来，因为拆差速包需要把半轴给它拆出来。现在轮子拆掉之后，需要先把这个刹车盘给它拆掉，用这个工具把这个刹车盘给它拆掉。好，这个刹车盘拆掉之后，我们现在开始拆这个半轴。半轴上有个卡簧，用这个卡簧钳把卡簧取出来，然后用这个工具把这个半轴给它取出来。这个半轴拉出来的瞬间，这个齿轮油随着也出来了。半轴没有任何问题，轴承也是好的。这个齿轮油看来是加的不少，估计是车子老是异响，车主加了好几次齿轮油。接着我们把这边这个半轴也需要把它拆掉，现在把这个刹车泵给它拆掉，然后再拆这个刹车盘。这个刹车盘太紧了，需要借助这个工具把这个刹车盘给它顶出来。刹车盘拆掉之后，接着我们开始拆半轴，还是用这个工具把这个半轴给它拽出来。这个半轴也是没有问题的。下面我们开始拆这个，把这个电机先给它拆掉，再拆这个差速包。电机螺丝拆掉之后，我们现在把电机给它取下来，然后我们试下电机运转，这个声音也是正常的。现在把这个差速包给它拆掉，你看这个差速包里边又开始往外流这个油了。这个油我感觉能加几个差速包，一般这里边不需要加这么多油，应该还是车子老是异响，车主呢以为里边缺油，不断的往里边加油。现在我们把这个差速包给它拆开，看一下里边到底是什么东西损坏了。这个差速包里边的齿轮好几个都被打坏掉了，大多数都有不同程度的损坏，所以呢这个只能全部给它更换了，整个差速包给它更换掉。我们直接来一个这种品质比较高的这种差速包，看这次这台车能用多久。我觉得这个车子差速包老是损坏，原因可能是这个差速包呢，它是我们一般3轮车上用的这种差速包，直接这个4轮车直接设计成这种差速包，它这个电机呢功率又特别大，所以这个差速包可能承受不了这个电机的功率，所以这个差速包容易损坏。总之呢，这个差速包的这个超出了这个差速包的承受能力范围，所以它比较容易损坏。这种差速包最早的时候就是用在我们3轮车1.3米、1.3米、1.2米这个车斗上面的这种差速包。现在呢，车子逐渐变大，1.5米、1.6米，甚至1.8米，还有这种4轮车都是用的这种差速包。本来这种差速包设计的时候根本没有想到以后会用到这么大车上，现在用到这么大车上，我怀疑它肯定是超出它的这个差速包的这个当初设计的这个范围了。大家觉得是不是这种情况？现在这个车的差速包的电机我们都已经给它装好了，现在把这个半轴给它装回去，然后把这个轮子给它装上。好，现在运转已经正常，声音也是正常的。看这次这个差速包能坚持多久。